湾人，疼惜台湾，认同台湾，为台湾的永远存在，社会安宁，心灵发展。稳静的所在，我该还阮；忧伤的所在，予人安慰；不幸的所在，提醒了解，真我的心意甲力量。我一做市民台湾人，疼惜台湾，认同台湾。台湾真正出头天，充满喜乐平安喜。